要不要体验一下被植物包围的感觉呢？养热植这件事情呢，其实我并不是刚刚起步，毕竟雨林造景中的主角呢也是热植，就算是单棵饲养呢，也不会让我感到陌生，但是却让我感到了痛苦。每一颗独立之后呢，我需要单独给它们浇水，就这一件事情我就觉得麻烦，更何况我又开启了买的模式，一下把工作室堆满了。虽然是有一面现成的雨林墙，但是它装不下了已经。只要闲着没事呢，我就一直在琢磨如何拓展我的热植空间，然后我就尝试动手去做了一个架子，虽然效果很满意，但它还是放不了多少东西，而且这植物呢，随着气温的升高也会不断的生长，很快就放不下了。即便是能放得下呢，也不能完全解决我的痛点，那就是逐一的浇水，所以我就反复的在研究最初的想法，那就是再做一面雨林墙。能担此重任的呢，就只有这一面墙，所以我给它清理掉了。依旧是常规操作，防水壁纸加一个矮钢，这两项的成本呢也只有700块左右。除此之外呢，我们还需要喷淋、灯光和雾化，那造价就来到了1500上下。只有这些是不够的，我们还需要造景的素材、PVC 管、发泡胶、水泥和颜料。有了这些之后呢，我们还需要一样东西，那就是大宝的时间。工程量虽然并不大，只有2米乘2米，但我还是用掉了1周的时间。我也没想到竟然和这个3米的造景用时一样。这次造景呢，主要服务的是植物，所以在结构上呢，我做了尽可能的简化。上色环节呢就不敢马虎了，同时我把背景也史无前例的给它上了个色。而有朋友觉得呢，绿色背景养一堆绿色的植物好像看着不协调，而我的想法呢是尽量不要太突兀就好，就像深绿色的西装配一个浅绿色的衬衣，其实也并不难看。造景完成以后呢，对设备的测试也都是一切正常。那接下来我们需要把造架再往上提一提了。种植物呢，我们还需要陶粒、赤玉土、水苔和种植土。最终的整体造价呢，定格在了2600左右。而这个造价呢，不出所料的没赶上植物们的身价，这个无所谓，主要是解决了我的一个痛点。有了这面墙以后呢，我就不需要再去频繁的登梯爬高给它们浇水。那新的痛点又来了，它的容纳量有限。起初呢，也只是安置了将近20棵植物左右，而且随着植物的生长呢，它们的空间会被挤压。但我依旧是没有停止再加一些的欲望。于是乎，这面养热植的雨林墙呢，它的外围也被植物包围了。所以我突然意识到一个问题，养热植这个坑可能会限制我的人身自由，因为我老是不经意的在工作室里转圈，去想象哪面墙还能做成这个样子。现在呢，理智还是能战胜这个想法的，但是被包围起来的感觉呢，越来越强烈了。并不是说这个被包围的感觉不好，而是说这个感觉呢，太哇塞了。而且这还是夏天，如果像去年冬天一样，在植物的怀抱当中去赏雪，那感觉更哇塞。所以这条路呢，可能是不归的，但一定是很有趣的。而在被包围的同时呢，我也想热烈的去拥抱它们。所以养热植的情绪价值呢，在我心里已经超越了鱼缸。当然大家也不用担心，这并不代表我会放弃鱼缸，因为即便是不入造景的单棵植物呢，我觉得和鱼缸一样，都是活体家居装饰的一个成员，把它们放在一块呢，也并不违和。但这些植物呢，又跟水族不太一样，因为它们的价格正在回落。比如之前一些4位数的植物呢，现在甚至都跌到了2位数。但是由于某些成本原因呢，比如平台抽成、物流费用，还有达人佣金，很多植物呢本来是可以做到1位数的，但现在只能做到2位数。即便如此呢，现在看来也是巨划算的。所以现在养热植呢，也不用再费尽心思的去繁殖回血了。太便宜了都。不过也存在一些现象呢，就是朋友们不太会购买。比如我分享过的一些食虫植物，100块能买一大堆，可是有朋友找不到。你可以去找那些商家打包处理的，他们是叫做套餐。而热植想买便宜呢，很简单，不要买太大的。而非常小的小苗呢，也没有几个商家会出售。当然也有等不及的朋友，还有一些长得实在太慢的品种，比如经常和龟背竹一起出现在南方绿化带里的龙鳞春雨。我是在春天还挺冷的时候呢买了一颗，像这种高度的桩子呢就要几百或上千了，而我呢也只是花了100多。那省钱的方法呢也很简单，能看到它只有1片叶子，这也是本周刚刚长出来的。很多植物卖的贵呢，就是因为它们的体积大，打包啊、物流啊成本都很高。我买的时候呢只有桩没有叶子，简简单单的一个破纸箱就把它运来了，包装物流的成本呢也就是在10多块吧。那小植物捡漏就更简单了，比如一些彩叶玉呢，商家正常也就是卖几块钱，但是你不能指望它到货的时候状态有多好，因为它们的包装很简单，有点损伤呢是不可避免的，但是它们还会长啊，你怕啥？除了购买植物需要消耗你的财力之外呢，还有一些东西也是需要你掏点的，比如种植土、肥料
和花盆。有些来工作室玩的朋友呢，会问我，你把植物养到墙上干嘛？我比较无奈的回答就是生花盆。其实对于花盆的选择来说呢，我也是比较节俭的。像这些比较小颗的植物呢，我都会使用小陶盆，甚至一些上墙的植物呢，也是带着盆上去的。而这种陶土盆呢，也有一个弊端，那就是太透气了，干得很快。于是我就在外面给它套了一个桶，这个桶呢是一些奶茶店用的外卖桶。也是很巧合，我闺女喝剩下的桶呢，我套了一下试了试，正好，然后我买了好多。当然不是去买奶茶，而是直接买桶。大概也就是1-2块钱吧。花盆呢是被桶卡住的，太多的水会滴落到桶底，但花盆呢又接触不到这些水。桶的上半部分呢再开2个洞，保证它有一定的透气性。而且这个桶呢还有一个小把手，如果你需要的话，可以把它挂起来。花盆当初买的时候呢也很便宜，好像也是只有1-2块钱。那这个花了不到5块的组合呢，就能让我保持很久不浇水，而且不烂根。这个呢就是从实用的角度出发的，如果讲究美观的话，就买塑料的最便宜的且好看的给它套上。像这些省钱的小妙招呢，只能靠你自己慢慢的去发现。就像我刚刚说过的一样，热植给我提供的情绪价值是很高的，因为在养它们的过程中呢，你需要动脑、动手、动眼、动心。